我走了一块是我的衣裳。来，回济甘大道这边，全部人撤回。今天变了好几个，现在命令所有人撤回，不允许过去。我看到爸爸妈妈就这么走远，留下我在这陌生的人世间。我要为他建造一个美丽的花园。我想要。发展小心点啊！好。当然，我是两种担心。第一，我害怕孩子救不出来，我也非常害怕队友有什么闪失，所以说我就一直在那喊他的名字。他答应了，我就证明他没事儿。我吹过你吹过的晚风，那我们算不算相拥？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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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城市。这边有树是吧？您是这儿的群众是吗？出去吧。不出去，待会儿再出去吧。谢谢了，兄弟。我所有队员、现场队员都哭了，当时没有哭，回来以后把这个人最后我们带出来的时候，我们哭了。当我们第3趟来的时候，我们发现他体力不支了。上来以后，我们才知道他根本就不会游泳，很可能这个人为了给我们救援队解决安全隐患，从而失去生命，我们愧疚一辈子。他才是真正的大爱。船翻了，船翻了，慢点。这是英雄的祖国，是我生长的地方。救生衣给他们扔点，救生衣给他们扔点。拉上他们，拉上他们，抓着边儿，抓着绳子把他们带回去。我们从新乡转船到卫会已经有2天了，大批的人民群众都已经转移完，还有一小部分。然后社会力量的话，现在不是很需要了，基本都由政府这边来接管了。所以说我们准备先回聊城了，先回去再做一下休整。如果说后期有什么需要的话，我们会再回来的。河南加油，卫会加油！看这个退役军人应急救援，这是霍家民兵，这也是一个救援队，党旗在救援的现场高高飘扬。妇幼保健院下川隧道，人行道，放呆。